话来攻。这个我在这个台语不会讲啊，实在遗憾，实在抱歉啊。我讲一些这个北京话啊，但是我在这个离了家乡也太远，所以经常有的这个汉人不大交道的啊，所以这个汉语现在退化了。说的也不太清楚，这样的是一个我说不好的是一个我们这边的会长给我去指教。那今天我们有这个话题是刚才讲的是燃烧的这个血液，血液本身燃烧不了的，它是这个这是一个相对来说一个矛盾的概念。那说实在话来说的话，现在血液进行燃烧了啊，实在没办法，血液现在就活动起来了啊。在我们现在说的是这个土保这个概念现在土友会啊，我们这个土保之友啊，像这里这个你们我昨天去了保训也有一个土保路，以前的那个西藏路已经去代替了，现在就是土保路，这个土保路就这样改了，我觉得这个蛮有意思的。刚才西海门先生讲的一样，西藏是什么意思呢？站在这个中华大帝国的这个立场上，把西藏在西边，所谓就属西藏的啊，这个跟他的所以没一样。我们西藏人可以说是我们藏人的心目中没有什么西藏的这个概念。所以我们这个西藏的这个本身的这个定位啊，它的地理学上的定位来说的话，站在这个中华大地上跟西藏的话，它就是在西边，所谓就是西藏。又把这个西藏的概念上，现在说青藏高原这地方本身有一个我们民族啊，这个藏区，大的藏区把中国这个分而治之的这个手段，把藏区又分开了，分开了这个。这里有一个西藏自治区，大概是还有其他的我们青海甘肃云南这地方的藏人就他们就行政区划上就提到这个其他的名字了啊。青海整个是藏区的，青海我比方我来说的话，我不是现在所谓的那个西藏自治区里面来的，我是青海来的，达赖喇嘛和我们两个是同乡是这样的。但是呢，我们说这个吐蕃，吐蕃有两种写法，一个是吐口字旁那个吐草字头那个翻那个包，那个包是大家都可能这个唐朝从那个开始就是用那种吐蕃，那个吐蕃的疆域呢，不是今天我们所说的这个地图的这个地图的这个疆域的，那个吐蕃就这么大了啊，现在大概是。因为是那是青藏高原上的吐蕃帝国，所以现在的这个地图上的这个西藏呢，那就是我们同族同裔的这个藏民族的发源地，这个是我可以说是我们真正的这个民族的地图，其他的那个呢就是西藏帝国的地图，西藏的那个吐蕃帝国的地图呢，不仅仅仅到了这个地方，那这个尼泊尔也是。吐蕃帝国的一部分，它的力量已经这个喜马拉雅的这个喜马拉雅山脉的已经这个跨越了这个南部，这是大概是一个地理的概念吧。但是我这次来台湾，我就这个宣讲这个台湾的上下可以说是一个星期的这个。一个星期这个各大学各纪念所以我就有个感受，这个我觉得是应该我讲一下，这个比我们的今天的各位演讲的都各位这个朋友都是从台湾的听众，这样的话我对台湾的这个社会有什么感受，这个对我来说的话给大家讲一下汇报一下，这个对我的一个，我们呢到了台湾之后呢，我们以前看过这个台湾的一些方面的一些作品或者你们的李登辉总统写的这个《齐国论》《齐哈尔论》
还有这个接下来说的是梁国栋，还有阿扁总统写的那个一兵一国，我们这些都也看过啊。但是这次我来台湾，二二八事件的这个事情，我们都在中国里面的历史上也有这个二二八这个事情。但是那时候的二二八事件的解释和我这一次来二二八事件的亲自这个经验，他给人家的这个解释这个方面有很大的区别。我在这个期间，在这个过程，我个人发现的一些事情呢，日本帝国年代日本在侵占这个台湾的时候，台湾没有发生过这个二二八事件，相对有那个的。但是呢，台湾的这个殖民政府赶去了赶出之后，所谓的台湾归去了祖国的大家庭里面的时候，国眷来的时候，再就发生了这个二二八事件。台湾人民站起来反对这个的时候，这个当中我有一个启发，这是第一个。再可以说这个，还有这个台湾的这个当初二二八这个事件的这个，这个台湾的南部和北部，我听说北方的比较用五种起义的那种精神，说的南部的比较温和的那个起义。那个来说的话，现在刚才我们提的这个西藏也是相关的，有这种起义的方式。我们西藏的东边可以说是现在自焚的大部分就是处在那个西藏的那个东边的地区。西藏的可以说是这个西边呢比较有温和的那种抗议的那种可以说是有那种形象。这样的话，这个也是这个毕竟需要我们一个文化和怎么说，用一个人文的框架上来我们要探讨的一个地方。刚才我们讲了那个吐蕃的那个范围里面呢，也可以说是有各种各样的这种我们从吐蕃这个以前是从满清开始，也是有这个满清帝国的有侵略，也不是国民党政府的也有侵略过，但是元朝的也更不要说了。元朝也是整个把所谓的中国和这个青藏高原统治过。在那个统治的过程中，我们学到了一些经验呢，所谓中国是不是这个大同了，从这个方面看的话，我以为是我们多么希望在中华大地这个中华民族站起来啊，也希望把习近平的这个门卫称心中国人的门有实现，我们希望是那样的。因为这个中国的汉族也相对来说，他也受过很多民族的这个压迫，八国联军呐，什么鸦片战争呐，日本的侵略呀，这个我们都感受到的。所以这样的情况下，中国的真正的一个和平解决和平的这个 peaceful rest， 它的和平解决是全人力都是需要的，也是我们这个少数民族也是，可以说是现在的我们兄弟民族也是蛮有功费中国一朝一日有和平解决。但是中国的这个解决那不是一个和平解决。现在中国共产党的这个霸道的这种行为的这个解决，那是全人类的一个灾难，也是中国共产党反过来中华民族自己的一个灾难。所以我们必须要防着这个解决，要不然的话，中国的解决我们多么希望啊！今天台湾的解决台湾这地方的所有的殖民的西欧的殖民，那个日本的殖民都赶出来了，这个台湾人有自尊心的有自豪的站起来了，这个不是一个
不是一个人民的威信，这个是没有。所谓台湾有的这今天的台湾，所以我们这些人也能来台湾的这个，所以我们也希望把中华民族又站起来。但是中华民族站的这个方向，他的这个思维，共产党的这个霸道的形式来站起来的话，那绝对是不对的。第一个是现在今天的这个中国帝国啊，我们刚才说的中国帝国是殖民地，你是刚才介绍的那样，中华沙文主义的这种意识形态来站起来的话，这个我们不能接受的。这是我今天要给大家阐述一下。刚才在西藏的这个流亡到印度这个。我们西藏的这个人权运动也不，这个有两派，一个是可以说是像你们台湾的眼光来说的话，这个统一派，还有一个是西藏的独派，要独立。我可以说是独派的那一派。现在的达赖喇嘛就是要统一，中国要合作。达赖喇嘛的哥哥我们都知道，到自仁不切，他是一个独派。作为达赖喇嘛的家族也是有这样两派的啊。这样的话，我们也是为这个独派这个方向，就是做努力的。作为到自仁不切也讲过，这个独派和这个西藏独立和达赖喇嘛，比方是要不赞成西藏独立的话，那就是他认为这个也不是反对达赖喇嘛的立场啊，他就是这个是一个到自仁不切也这样子，我们也是认为。这个也不是都不都是不是一个宗教或者是一个家族的关系，这样这是第一个。我们要读的这个原因呢，我一直这样，我一直很深刻的思考，在这个西藏复国制度的这个过程中，我们要为什么要独立一个国家？我刚才讲了那个吐蕃历史上的那个吐蕃的那种低谷和夸张的那个。也许给我们松赞干布那个年代是给我们是一个精神的支柱，是不是？这个也是一个先文。但是呢，我们因为是西藏历史上是一个国家啊，历史上是一个独立国家，所以今天我们要这个搞独立嘛？不是，我认为是，但是有因素，但是真正的原因是现实生活中。给共产党一块儿待了这个53年，就是待不下去，这就是我们要复国的真正的利益啊！我在那个复国的这个历程中看了很多书，看过很多书，只要是我在理论上的一个阐述，从这个方面，但是始终我能找到的呢，和复国和理论也没有多大的那个关系了啊！复国必须要一个现实问题。这是我个人的一种怎么说一个转变。我以前年轻的时候，要复国必须要一个理论根据才对，所以我在这个看过这个理论方面的国家是什么概念呢？复国了怎么办呢？从这个方面看，复比较，我经常在从这个方面做努力。但是呢，年纪又多了，我现在就是发现是复国不是一个理论问题，复国也不是一个历史问题，复国是一个现实问题啊。所以呢，这个王国和王族连在一起的时候，所以有一个国家，没有一个国家的话，王国等于是王族啊。如果国家没有了，但是民族能存在的情况下，我们也可以有点考虑的对象。相对来说，国家没有了，但是在这个人文和环境啊，这个地方我在西藏。可以能待下去的话，没有办法待不下去了。这一点是我们需要复国的一个理由吧。刚才说我们的维吾尔朋友也说，我们不是搞独立，我们搞复国啊。但是呢，复国这个问题上，我就这样想的，因为是复国，一切是一个国家，但是中国有一个概念，汉人说。一个民族必须要有一个国家，这个是宏大的概念。一个民族可以有几个国家？啊，
一个语言和一个民族，这是中华帝国的思想。我觉得是现在我们西藏以前是一个国家，一个同族的，以前是西藏的本土的，现在的不能给我们是同族的，给我们是同语言的，现在它是一个国家，西藏人也没起来反对啊。现在的西京，现在的拉萨，这些都是历史上的我们西藏的本土，更不要说是西藏的，我们是同族的。将来西藏复国了之后，我们也不可能把那些都拉过来啊。你们因为是我们的同族或者同语言，这样的观点是荒唐的。所谓中国的一个利益是，台湾自古以来是中国不可分离的一部分，因为是台湾这地方的民族是什么啊？大部分是汉人的，我们同族或者同语言，这个方面我们要，这是我觉得这是荒唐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这个国家这个概念啊，复国了怎么办？我从这个方面想了很多，哪种国家是一个民族的骄傲？哪种国家是不是一个民族的那个，像成为中国这样的帝国主义和这样的国家，给我们兄弟民族的一个灾难，反过来中华民族的一个成为一个灾难。所谓这样的一个国民，当这样的一个国民的话，我觉得是我今天不当中华民族的国民，没有自尊心，也当不下去啊，作为一个人，有点尊严的要活下去，这是人的一个最基本的立场。所以现在说的那个习近平的一个理论来说的话，一些人吃饱了啊，穿稳了，给中国的问题说三道四。他的意思是什么呢？人就吃饱了，穿稳了，那就 OK 了。人不是这样的，人是有思想的动物。你给我吃饱了，穿稳了，我当然有更有问题的。所谓有国家的原因就是呢，人民和民众有自尊心，这个是真正有国家的一个原因，我觉得是。但是复国有几种原因的啊，但是其中的最基本的原因是，假如西藏将来复国了，形成了现在的这个集权国家，比方是白朝鲜啊，或者是中国啊，这样的话，我这个国家是不要了，我要反抗它，想办法把这个政府要拉下来。这样的国家不是一个民族的骄傲，这是一个我要复国的这个历程中的啊，我们对这个一个经验的部分吧。三个呢，我在这个怎么说？西藏王国也不仅仅是一个共产党的侵略，一个民族王国的这个过程中，当然只要是把自己的民族问题在自己的民族的身上，所以自己的国民真正没有一个公民的素质，没有一个决心的话，这个国家永远是保护不了的。西藏的王国，刚才我们说吐蕃年代的国家啊，在现在说公元几百年前，吐蕃的这个国家已经崩溃了，但是没有征服的情况下，我们待了300年、300-400年，然后蒙古的统治，然后在这个西藏又成了一个现在的这个达赖喇嘛的政权啊，有将近有300多年的历史啊，没共产党跑了一千，相对来说蒙古人的支持，我们今天地方又有了一个统一的政权。但是吐蕃王朝的这个覆灭或者是这个崩溃，到底给西藏人民带来了些什么呢？我觉得像的话，他也没带来多大的损害。他因为一个大政府和小政府有一个概念，因为这个政府有大，就是一些人的心目中政府有大有好，不是这样的意思啊。所谓的现在的吐蕃王朝或者吐蕃的这个帝国的覆灭，很多的地方就自治了，相对来说，这就是
一个大的政府转移到一个小的政府的一个概念，各个地方的话，可以说是，吐蕃没有一个统一的这种政府，但是呢，吐蕃那地方也没起到那么大的会作用。反过来再想，有了那个吐蕃王朝的那个覆灭啊，可以说是那个就拉达克的独立啊，西京的独立啊，我们说现在不丹的独立啊。这几个国家不是蛮搞得好的吗？凭什么要他偏要把吐蕃的这个帝国下要生存？这个所谓征服的这个概念，特别是我们这个东方的这些人的概念来说的话，征服有大有好啊。一个大征服和小征服的这个概念，我们人类绝对不要殖民的，但是要不要一个大征服，这个也是要考虑的。在这个汉人的这个殖民历史上，我刚才说的蒙古人也来过西藏的地方，也相对统治过西藏，满清人也来过，但是那些都是军事性的统治啊，不是现在的这种怎么说呢，中共这样的殖民的这种统治。他在西藏那地方上有几个部地啊，然后把放几个那个首长或者是几个那样的，然后又撤下去了，大概是那样的。中国地方的汉人和我们西藏民族的种族冲突，这个大规模的这个汉藏之间的矛盾是中国共产党有的才是开始的。为什么呢？他们有大量的刚才我们说的一样，内地的汉人移到那个我们青海西藏阿姆多的其他地区，然后我们那地方的人实在没办法，要集体的逃亡到印度，十几个地区逃亡，要么是他把青海的或者在那地方的那个中国内地的汉人移到我们青海了，我们青海的西藏地区的人他们去拉到那个内地去，用政治的那种方式来。所谓西藏的近代的历史上的一个集体的难民啊，其实西藏历史上是没发生过这种，但是一两个人跟他发配啊，这个中国也是有，满世纪都是有啊，一两个人的流亡这些，一个民族的集体的逃亡来印度，这样的历史上没发生过这样的事情，放弃了自己的家乡。大家都知道这个逃亡移民这个有两种说法，一个是他要移民的这个地方，比方说我达姆萨拉来台湾的话，那可能只是有一种原因的，因为台湾的这个吸引力太大，但是一个是在被流亡的那个地方实在待不下去，那个推和引的一个关系。西藏的人逃到来印度的这个是印度地方，我们可以说是完全没有一个吸引力把西藏有在那地方的，因为只能找一个活路的话，中国今天待不下去，有一个活路的话，他就即使这一条路啊，有一个只能有生存下去的一条路的话，就是这一条路，所以就这样跑出来。你们台湾的人可以纳入这个美国国旗啊，或者美国的人可以放弃这个美国国旗，然后加入这个其他国家的话，这个不是，这是一种另外的一种解释。我们是完人类的这个历史上有一个是这个我现在的这个难民怎么解释呢？一些难民是用那种经济难民、自然灾害的一种难民啊。有这种各种各样的，西藏的难民是完全是政治造成的，用政治性的难民，达赖喇嘛和那一帮就是50年代逃出来的，将近有12万到13万左右。我们这一代人是从80年代，70后再出生，80年代到90年代逃出来的，这是第二代难民。我们是集体逃亡，自己的家乡待不下去。所以我刚才说
台上之前从来没发生过像今天这样的一个种族矛盾和民族矛盾，从来没发生过。因为西藏这个落到这个地步，刚才也是西米我们内蒙蒙古人民党的主席先生也刚才讲了啊，他说我们汉族和这个藏族之间也好，我们其他的这个邻居民族之间，如果没有汉族的地方，我们可以能搬家的话要搬过去，但是这个地图上就是没办法搬过去的。我刚才介绍的是吐蕃这个啊，我们西藏这个民族相对来说，它不是文化上种族上不是一个排外的那种民族，它相对是融纳一起的一个民族。我们现在说西藏的这个文化呀，说西藏的这个民族，说这个的是个大家都认为是一个肯定看的是一个藏传佛教的这一面吧。说西藏文化的这个研习，看了一些中国的一些影响，其他的是不是我们从历史上，我的今天这个讲话里面我专门也写了一些这个西藏的这个哲学和文学这个思想，一般是从有印度的影响的。唐朝的这个是个中国的法律体系很好，因为宋政改过那个年代，西藏的这个法制建设方面，特别是这个国法和治理国家的这个法律方面，它引进了中国的很多，还有这个天文呐、这个部分。我们西藏的音乐啊、歌曲啊、艺术啊这个方面，一般都是波斯东和现在的中东的一些阿拉伯时期的。西藏的音讯传奇啊，格萨尔王的格萨是克萨大帝的一种传说和联系在一起的，大家都知道这个格萨尔王是什么意思。这样的话，我们都知道那个吐蕃，刚才说这个不是西藏范围，那个吐蕃范围是大家都晓得那个丝绸之路啊、茶马胡氏啊，这个完全是通过这个中东地区的。中国地区的一个，那这个是经济、文化，可以说是人文和东西方的文明的一个碰撞地带。那时候的话，西藏各方面都是不是那么排外的。现在来说，国际社会上西藏问题为什么有这么发达啊？大家都晓得西藏问题比较呼声比较大，原因是什么呢？西藏本身是。这个是西藏的文化和它的这个人文的精神有关系的。很多人不晓得西藏文化是什么，现在都说一个游牧文化啊。西藏不是一个完全是游牧文化，西藏是农民和牧民的农牧结合的一种文化，但是这个牧民的成分比较多，牧业的成分比较多。西藏的历史上的我们七大发明家，中国有五大发明家嘛，有七大发明家。这七大发明家里面的一个人是吐蕃那个年代更早的时候，是他是发明这个农民方面的农业方面的水管道啊，他修建这一类的，所谓这个西藏历史上的七旬发明家，我们就一般是这样称呼的。所谓西藏的这个文化，我说这样的话呢，就是西藏这个民族，我现在说我们非要独立，独立的原因也不是完全不是一个文化上的排外，或者是宗族上的这么一个隔阂。共产党的这样的政权统治下，我们就是待不下去，这是一个最大的原因。人类社会上要不要一个国家，你的国家是个什么概念？比方我在印度待了13年，我在印度的这个坚固的这个国事啊，国家级的安定是逻辑是什么呢？尼赫鲁的他的国家思想是什么？拉本达拉纳他前国是一个作家，他的国家概念是什么？周德安倍这个是印度的那个宪法起草的，他们都有他们的思想啊。我们在他们的那边学到了什么？
我刚才想的台湾的这些国父，记得啊，李登辉啊，你们的陈总统啊，这一类的，我们也看到很多的这些资料。因为是比方这个国家为什么要想这个呢？我们探讨这个人力的前途问题，国家和人民的前途连在一起，所以我们要谈这个问题。要不然的话，各谈各的，家庭的事情呢，经济事情的话，我们不需要谈那么多了。印度的比方是拉本达拉曼，他拆过了啊，他写了一个《国拉》这么一个书。他这里面的国拉是一个白种人的，白种人的，比方是那个英国殖民时代的一个人啊，一个孩子把印度的一个家庭抚养长大了。他是印度的那个锡克教里面，不是那个亨迪教里面，一个亨迪教的一个家庭的出生长大。然后这个人认为是，他不知道他是那个白种人英国人的后代，他认为是他在血缘上他是地地道道的一个印度人，他比说印度人是怎么自豪说也这么有排斥这个白种人呐、他一直往这个方面说。他抚养的那个母亲也一直不说他，因为说他的话伤了他自尊心，最后没办法，那个母亲也说了他母养的。所以像这个国家的一些问题上，我们有广泛的这种思考，到底自己是什么呢？但是为非父母呢，在这个甘地的这个方面甘地说在英国殖民地那个英国殖民统治下，他在他的这个统治他说有国家的原因，有乡村自治嘛，他说甘地就是不要大政府他要小政府，每一个乡村有自治，这是甘地的最大的一个理念。但是人们都说甘地是个非暴力主张者大家说是一个现在说非暴力的这个理念的这个都提出来甘地。但是甘地说了一句话，这个大家都一般不太关注的，甘地怎么说的呢？我们强权和压迫之下，我们不能低头，哪怕有集体的自杀的话，但是有暴力和非暴力之间，我们选择的这个当然要选择这个非暴力。但是呢，非暴力也有一个前提条件，如果你放弃自尊心，你放弃勇气，这个情况下你不如自杀，你去甘地，这是甘地说的，他一个犹太人这么说的。那这个尼赫鲁的这个国家概念和这个现代化的概念联系在一起了。中国是所谓的现代化，有了现代化就有了民主。中国有这种天真的想法一般的中国人认为现在我们先进化了，现代化了，科技也发达了，有什么那个甚至个飞船呢，这些都有了。现代化和这个民主思想是不一道的。你有时候尼赫鲁说把这个方面他说得很好，也有现代化更有民主，民主和现代化结合在一起。光有现代化没有民主的情况下，那个中国有那个杀伤性武器和现在这个是有黑武器的一样，黑武器是现代化造成的一个现代化的结果。人类还是这些思想上是模糊的，一般是分不出来的。然后把印度的这个宪法起草的中正安倍这个人多说这个中正安倍这个。中正安倍这个给甘地的当面说我们为什么有国家？如果有了国家，这个我们这个贫穷人民能得到些什么呢？我们贫穷人民得不到一个好处的话，我把你的那个国家就不要了，他说。然后他在起草这个印度宪法的时候，他把这些理念都写进去了。有国家的原因就是种族要平等，必须要把那个贫穷基层的人民的生活要管好，这就是他有国家的原因。所以我们今天都是有复国的理念，但是复国的理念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把这些东西要想，不像这个光说极端的那种民族主义或者是国家排外那个对人民都是没有什么好处的。所以我对这个复国的这个方面一直在这样，但是我刚才也提了，
西藏需要一个文艺复兴的这种精神。现在刚才我们都提了，说提到西藏问题的时候，都知道达赖喇嘛，有藏传佛教的这一面，说蒙古的这个大家都不知道啊，一般是说新疆问题的时候，有热比亚这么一个人，对。有了达赖喇嘛，我们承认有了达赖喇嘛才全世界都知道了西藏问题。但是达赖喇嘛是个怎么回事呢？有了西藏才有了达赖喇嘛，这个人们必须要知道啊。达赖喇嘛是西藏的文化的圈子里面，可以说是早期出来的一个人嘛。达赖喇嘛最初也是这样的。人们看问题的这个都看子分啊，子分是今天有父子，子分西藏今天子分了多少多少人，但是不注意这个子分的背景，子分的原因是什么呢？啊，子分了之后再做了些什么？刚才我们正面的会上也讲了一些，对啊，往往是子分的问题。第子分，现在中共来说这个。人民在关注这个问题的时候，一般都是这个表面的问题，藏传佛教啊，比方是西藏在关注这个。所谓西藏需要一个文艺复兴，这不是我一个人说的。现在西藏的这个知识阶层的人可以说是都有这种思想。为什么呢？西藏的文化，西藏的民族，一般上一个藏传佛教的这个思想，或者是这个声音压到了一起的。现在西藏的话，一般都知道啊。西藏有几个喇嘛吗？西藏的这个藏传佛教啊，这个完全是经缘哲学的部分。所谓西藏的人文这个部分是人们不太了解的，所以我希望台湾的朋友们将来给藏传佛教的这个关注的同时，西藏的这个人文的这个部分也大家需要考虑一下，大家可以在这个方面做一些研究这个事。再接下来呢，我们复国，刚才那是理工的问题，在现实问题上我们怎么复国呢？我今天坐在这里为了复国这个演讲的人吧，可以说是啊，很多人说复国了这个西藏境内的那个那么多汉人移民到那么多汉人了，那就怎么办？那个事实在没办法，过多人是这样的。我觉得移民也是有办法的。比方说，我们大家都说2008年，西藏境内发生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大起那个怎么说抗议的这个最大的一个对314这个事件是个啊。中共政府派出来的那些汉人啊，或者是移民过来的那个拉萨那些人，他们要逃到那个内地去，返回家乡。因为很多人来西藏的目的就是挣几个钱嘛，就是为活口而来，在那地方实在活不下去的时候，他们要回去。因为西藏这地方待的话很麻烦，他们要回去啊，很危险，挣不了钱，有人生命也有危险。这是个共产党的把军机挡住了这个汉人啊，他们不让去，所有的火车里面都卡住了，汉人不要回去，因为政府要包困。我这里写了一篇文章，这个是2009年写的，我去看了那个文章的这个人力的这个建设啊，我有一个看法，人力的所有的这个建设成就是。这个跑不容易的，但是跑会的话，一两个人可以跑会一起的。现在中国境内的这个汉族啊，这个这么多的移民，也进来了这个西藏地带。但是2008年的，刚才我们说的安多阿瓦的那地方，汉藏之间的矛盾与种族之间有了冲突，这个他那个官方报道的怎么说呢？这个县的14年的 GDP 的啊，
这个收入全部要损毁了。他说2008年一年青藏铁路上亏本了就是要13亿多，就是补贴，因为青藏公路上没人来了，他为了是旅游啊这个方面来的，因为中国官方就是亏本。殖民地这个地方啊，一方面是有为了殖民，是为了收益，为了利益而已，但是殖民也要花代价的。殖民的代价反过来给殖民的那个殖民的收入啊，殖民的利益高的时候，那殖民统治者必须要考虑的。英国为什么要印度撤了呢？哎，他这个殖民地越来越不划算了。对呀，毛泽东说西藏这地方啊地大物博，说西藏人口少，但是我们也一起待的话有些好处的什么的，但是当初说他不是这样说的，我们是西藏人民解放的，解放了之后呢啊我们要返回去啊，是这样的。但是他汉人在我们青藏高原待的原因就是为了一些利益啊，为了一些特别是经济利益的。共产党也是这个殖民地方，这个民族地方占这个殖民政府的原因，也不是那个啊，完全是那种怎么说呢？就那个原因吧，可以说是为了经济而殖民的话，我刚才说的经济利益是保不住的。殖民的代价，现在相对来说，西藏这个地方，共产党的殖民的代价太大了，他承受不住了。他刚才说，为了蒙古的不是新疆的几个人，我们维吾尔代表说，维吾尔的几个人那个柬埔寨要反悔的时候，给那个柬埔寨政府给了13亿的贷款嘛，都说这个代价多大。作为一个民主国家的话，绝对在这个流氓政府不允许花这个钱的，他这个要预算通过的。共产党不需要预算，哎，他花多少钱就花多少钱，所谓能维持住这个现状。所以我在这个移民问题也比较好解决的，因为汉人待在那地方也不是相对来说也是为了活一口啊，就是挣一个钱，相对是这样的。但是我这么认为啊，将来的这个西藏的版图里面，从满清那个年代或者是那时候的汉人也可以成为西藏的公民呢，不是我们要统统的汉人要赶出去西藏，或者是我们青海那地方来说，青藏高原的青海部分来说的话，现在汉人就是50%几，其他民族是占40%几，我们藏人是占20%几啊，20%几，我这里有数字，现在大家看一下就知道。所以这个里面呢，各大的乡村、各大的村庄、各大的县和乡政府里面的大部分地区都是藏人的地方，汉人所有的汉人都是集在这个城市里面的，那个大型的那个厂里面的工厂里面的。你们看青海，比方说青海海南州，比方我的县青海海南州青海县里面的每一个乡村里面的汉人没有1%，一般都是乡村里面可以没有，现在还是很少，因为汉人就是不习惯在那个青藏高原的那个地带里面待去，他必须要把这个都市文化城市里面的待下去，城市给他们专门提供一些这个大型的那种厂是那个为基础的。所以我说将来这个西藏这个版图啊，从中国最担忧的一个问题呢，西藏独立了，这个吐蕃独立了，这个不是给共产党的主权是什么多大多大的危害啊，什么把印度的那个军事力量是不是跨越到这个中国的那个版图上来，说这种说法啊。
我们可以说西藏独立的这个中国的这个军队也可以一段时间也可以保卫这个西藏的这个国家啊，他可以待20年或者是10年，这个也是没独立也不是一下子给你能做到的。海南的这个移民问题上我还比较宽容的，如果你想待的话你可以在待在那地方，我们在这么有一个公民的形式来可以处理的，但是你要回去的话我们可以给你搬家税。西藏历史上也这样帝国，历史上驱汉时期也西藏很多啊，但是所有的这个驱汉时期里面汉人要回去的时候，藏人相对也给了一些钱搬家税，给了时间，给了时间，你2年3年5年内要搬家去，不是一下子要把你赶出去，不是那样的。霍耀邦也说了，中国的那个总的那个80年代的一个共产党的书记叫霍耀邦嘛，霍耀邦来拉萨的时候他也说了，拉萨哦不对，汉人太多了，这样的话把这也是害自己也害他人，汉人要撤下去，但是要撤的是西藏自治区，当地的这个政府必须要给汉人收搬家税，80%有汉人要撤。所以共产党的这个集权社会，他的这个没有他的情况下，我认为是民族问题和这个移民问题也不是一个大的问题。如果这个后面由共产党的这个操纵的话，那所谓就成了这个今天的这个灾难了。像刚才是维吾尔族说的一样，汉人和那个维吾尔人打起来了，打起来的这个人民解放军站在那个汉人的一边了，那就不得了啊！所谓西藏也是发生的这些问题。这样的话，那大家我也就大概笼统的讲一下，因为是这个课题我蛮有兴趣的，因为这个复国的概念我们有深刻的有反思，我们要国家我们要独立也不是这个意思，这个我年轻的时候大概是这样的，但是呢现在为这个必须有用理性的考虑啊，国家独立我们是国家是个什么概念，但是我们必须有复国家，因为没有国家，其实我刚才说没有国家和种族灭绝和国家连在一起的时候，没有国家就没有这个家庭的情况下，那我们这些人不复国我们要做什么呢？所以我就是流亡到海外，就是跑到这个现在就是这就是没有国家的原因，没有给国家来造成了这个问题。但是呢有了国家又怎么办呢？这个也是现在可能是你们台湾人民要考虑的地方，台湾有了国家才有怎么办呢？堂堂正正的一个国家这么有争议，这个肯定是现在我们还是轮不到这个地方。我现在来说，现在西藏在复国啊，复国的这个在也一些人说在考虑西藏的这个前途问题啊，我们的这个法律又怎么办呢？我们要社会主义国家还是要资本主义国家，还是要政教合一的这种制度啊，这些都是现在还没有谈论的这个问题。但是台湾是有国家的，也是国家过得很好啊，民主和自由的这个国家。那我觉得是你们台湾人民呢，为这个，所以我今天我刚才也说了，我能来台湾是很不错的。台湾的民主和自由给我们给了这个空间，人民有力量，这个是我们是有了这个才我们能来这地方。所以我连回家的机会都没有，我觉得那这个必须要作为一个复国啊，保护这个国家，这个人民要付出代价的。所以我们这些人才知道，为了国家，为了自己的这个人民，可以说是分给了一辈子，可以说是这些人我们有深刻的感受。谢谢大家，好。